一位汤州的朋友送给我一台摩托车，说这台车是他结婚时媳妇儿给他买的。后来呢，由于骑车过程中水温没有掌控好，站缸爆瓦了，所以就放起来了。这么多年一直没有舍得卖。看到我发的视频他特别的喜欢，所以他想让这台摩托车重新发动起来。我是一个修老车的，修这种机车我真的是不在行，所以只能尝试着把它重新发动起来。这发动机肯定是有一些问题的，不然也不会放这么多年。咱们先把所有的配件拆掉，尝试打动一下。这电源就接好了，咱们把钥匙打开。喂，这是一空挡灯，空挡灯亮了，咱们打一下车试一试，看看能不能打动。嚯，行了，能打动。厉害！咱们的口号是什么？能转就能着。这真是一个好消息能打动，说明它就没有粘缸爆瓦。咱们给它喷上点化氢，尝试给它发动起来。有种不好的感觉缸压不是太足，还有一个原因可能是油上不来，希望问题是后者，因为如果要是缸压不足的话，那就意味着要大修我觉得换燃器漏油是一个好的消息，因为说明它没上来油。现在发动机不着车肯定和换燃器有关系，咱们把换燃器给拆下来，清洗养护一下。说实话，修换燃器修一个还成，这一下4个在一起的，我还真是没底还是想挑战一下自己。我觉得修换燃器都大同小异，都是一样的，只要有足够的耐心和细心，应该是没问题，能够把它修好的。应该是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咱们再继续把它分解开，看看里边是什么样的。这白天修车晚上闲着也是闲着，学习了一下，查阅了很多资料，才查到这是一台雅马哈 FZR 250，86年出厂的，大家伙俗称它为小板骨。要是这么一看这也算是一台老摩托车了，86年出厂的，也30多岁了，也是老跑车了。看我找到了什么好东西，4个化燃器修理包，这真是宝贝修老车最怕的就是没有配件，如果有了配件，那什么都不是问题。既然问题都解决了，那就加快速度装吧。行了我就不唠叨了，这化燃器洗好了，咱们打车试试。这铜门打开试试应该这天不用打铜门多给点油。现在有点懵这化燃器怎么修完之后连油响都没有了呢？这没修之前还能突突2下，修完之后没动静了，感觉像是没上来油。咱们放下油试一试，有油了，咱们再尝试打动一下，希望老天保佑我一下给它干着。哇，终于着了，这发动机肯定是有问题了。高兴的事儿它是着了。希望老天保佑我，它的钢筒活塞、曲轴没有问题。如果有问题的话，那我就完蛋了。没办法，既然已经这样了，咱们只能把它拆卸开，
大修吧。这位粉丝朋友啊，特别喜欢看我发布视频，所以他就把这台车送给了我。特别想让这台车重新的开动起来。车弄回来之后啊，第一时间我就把它干着了，结果发现这发动机有问题，所以我决定把它拆开大修。虽然没修过这类发动机，但是我觉得我能把它干着。不管什么发动机，只要去虚心的、认真的去学习它、研究它，就一定能让它重新发动起来。所以我的口号是：能转就能着。好了，不废话了，赶紧拆它。因为第一次拆，所以每个零件都要把它摆好放齐。因为你一不小心，就怕拆下来容易，再装回去那就难了。我觉得自己还是非常幸运的，这钢头拆下来之后一看呢，这钢筒没问题。看这小活塞真小啊！这活塞上边啊都是积碳，说明这车的公里数很高了。看看，找到问题了，这连杆瓦不行了。哎呀，看这个就没事儿，这也没事儿，拆吧。这二缸的连杆晃动的特别厉害，瓦肯定是不行了，同时也说明曲轴研磨的特别严重，有种不好的感觉。我感觉自己可能是又中奖了。把油底壳拆来之后一看，里边的油泥特别多，而且机油的质量特别的差。这离合片拆下来检查一下，发现磨损不是太大，但是为了保守起见，还是把它换新的吧。现在我把唯一的希望就寄托在这曲轴拆下来千万不要有问题，如果要是有问题的话，那我的工程就大了。曲轴下来第一件事就把二缸的连杆给它拆下来看一看。把这二缸的连杆瓦片拆下来一看，我瞬间就有点懵了，我真的是倒霉透顶了。现在也没有其他的办法，只能把所有的连杆全部的拆下来检查一下。结果在意料之中，它的一缸磨损也比较严重，还有就是它的曲轴瓦也不行了。我拿起我的破卡尺一量，一缸是27毫米，再量一下二缸，结果我傻眼了，26毫米，他们俩整整差了1毫米的间隙。让我静下心来好好想一想，这根曲轴是重新给它研磨出来，还是给它换根新的？我问了一下，要是把这根曲轴重新的修复加工出来，要1000多块钱，需要2天的时间才能做好，但是要等我把瓦片买回来才能做。买根原厂的要1350，2天就能到，瓦片2天左右的时间也差不多就到了。我真的是不想等了，实在是等不下去了，因为我想尽快的让这台车重新的开动起来。等曲轴的这几天时间呀，咱们也不能闲着，把气门给它研磨出来，把所有的配件全部给它清洗养护干净。第一个到的是全车的瓦片，还有大修垫，就等曲轴了。把发动机所有的配件清洗养护干净之后啊，给它摆好放整齐。因为经验告诉我，一个记性不太好的人，而且是第一次拆，这个方法是最简单也是最实用的。我买的曲轴终于到了，所有的配件到了之后，咱们就加快速度装它。自从开始修这台车，每天都和打了鸡血一样，特别的精神，我的腰也好了，
头也不疼了，感觉头发都不掉了，一个饭能吃2个大馒头。每天从早修到晚，从白天修到深夜，一点都感觉不到累。有很多的朋友私信我啊，说我修这台摩托车太不专业了，提了很多的问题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。其实我真的不是很专业，就是喜欢修，喜欢把一台不能动的车重新给它修好，把一台尘封多年不能发动的发动机重新给它干着，听着发动机哒哒哒的声音，就特别的过瘾，特别的有成就感。把发热器安装好，再把机油给它加上，再把全车的大线给它接上，咱们准备打车。咱们打车试一试，看能不能打动。行。滑塞有火，说明线路没有问题，有种不好的感觉啊。现在是有油有火，缸压肯定没问题，那就是咱们把气门室盖给它拆开，有一种感觉是正时我没有对好，把正时重新给它对了一下，咱们给它装上，打车试一试。打车试一试。咦呀呀呀！因为是第一次修，真的是怕翻车呀！着车的一瞬间，真的特别的高兴。发动机修好之后呢，我决定把整个的车身车架全部给它拆散拆碎，重新修复，把所有的配件全部给它拆卸下来，生锈的部位打磨干净，胶圈胶垫老化的全部给它更换换新的，这轮胎也不行了，全部给它更换掉，这减震油封不行了，重新给它换新的。减震修好之后啊，把油箱护盖、全车的护板全部的给它清洗养护干净。这轮圈的漆啊都是后喷的，特别难看，咱们还给它恢复到原来的颜色。这轮胎也不行了，给它换新的。看这轮胎都开裂了，这要装在车上太危险了。把车身车架所有需要喷漆的配件全部给它打磨干净，重新给它喷上漆，然后咱们开始装它。把全车的线路给它梳理好，钢线插好，再把水箱给它安装好，把所有的配件给它安装好之后呢，再把防冻液给它加上，咱们准备打车。嚯，这发动机修的真棒，一下着。
现在使大油门啊，加不上力，没办法，我们只能把四缸平衡给它调一下。从网上花大价钱买的四缸平衡仪终于到货了，真的是没有用过它，心里特别的忐忑，真的怕修不好它呀。我觉得修老车啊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，只要去用心的、耐心的去分析它、了解它、学习它，就一定能够把它修好。我去，这四缸太不稳定了，声音太吵了。把排气管先给它安装好，然后呀，再调试四缸平衡。听听这动静，这发动机的声浪真好听。行了，这轮胎呀，终于到了，咱们加快速度给它安装好。经过20多天不懈努力的修复，终于把这台车修好了。这台86年的雅马哈 FZR 250终于修好了，电路啊全部弄好了。咱们试一试它的灯光，哎，这边啊是右转向灯 ，OK， 左转向灯，超车灯。喇叭，然后呢，全车的护板呀，还是沿用了原来的一个护板，保持那个原汁原味儿。车身大架还有那个发动机全部都修好了，咱们打下车试一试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真能看到最后的朋友，肯定特别喜欢看我修复老车，评论区勾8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今天就到这里，咱们明天继续干。